骑电三轮旅行路上，第一次扎胎很无助，叫不到救援，只能自己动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全部弄好了，忙活了1个多小时，把这个轮胎终于弄好了。第一次补胎啊，所以没有什么经验，在路上耽搁的时间比较长。这个路上走吧，车太多了。这个国道，咱们继续往前。现在下午4点了，我们去找个露营地吧。这边有个饭馆啊，咱们直接炒个菜吧，炒个菜，然后去找个地方去过夜，去休息了。和平饭店。这个炒肉是有吗？那个炒肉是啊。多少钱？我最开始啊扎胎了之后，因为我从来没有换过这个3轮胎嘛，我不知道怎么换，后面去网上查了资料，跟着学的。这个内胎破了的我就不补了，下次去找个修3轮车的地方，咱们再去买几个备胎，还是备胎多带一点，然后叫在那里一起补。这个才30块钱，有点贵呀。感觉炒的一般吧。味道还行。好久没吃过全新的啊，味道还不错，带一点苦味。而且还没有月子，那个就是我们那个，我们上次吃什么吃完饭了啊，我们现在去找个地方过夜。这个前面估计没有了，它这边有一条路啊，左边我们去看一下那个里面能不能过夜啊。走吧，在这个导航上面显示右边有个比较大的，也不知道是空地是什么，咱们只能先去看一下。现在已经5点半了，还有2个小时天黑。在天黑之前要找到地方过夜。这里不行，这马路边也不行哦。下去看一看，这边有个隧道，这个小车就停在隧道里面。这隧道里面可以过夜吗？这边我们看一下，这里是个公厕，这里也不能停车，斜坡。公厕旁边似乎有一块地，太窄了。看那个地方堆垃圾的，你进去之后还不好倒车出来。其实这里可以啊，下来之后通向这里。你去看一下，这里可以。这前面不行，前面已经没有路了。火车站有此区哦，盐津火车站是往这个方向去的。那还是要往那里面去啊。那大火车那里，咱们就去那里面嘛。那么大一块空地，应该没关系吧？有点不对啊，这里没有地方可以下去啊。什么情况？
要不咱们就把车停到这里啊？那也不行啊，这个车它出不出去啊？这就有点尴尬了。要不要去问一下？就停在这里吧。这也不行啊，不知道那条路口在哪里。这是干啥的？这个地方也不清楚啊。貌似是一个村子，一个住户。他这里停了这么多这个车，他要往我这边出去的，我把这个路堵上了也不好弄啊。这是啥东西啊？哦，这块空地，他要往那里进去的。哦，下面好多停车场啊！我听到火车的声音了，哇！这山上都在搞开发，朋友们看到吗？挖掘机啊，好多挖掘机在这个山上。这个山势很壮观了，非常的壮观。因为这个山很大，全是这个花岗岩一样的岩石。这边的山啊比较高，朋友们发现吗？它这个海拔也比较高，所以看起来特别的壮观。海拔高了之后，这个天啊比较蓝。不行，咱们去看一下，应该是往前面下去的，看有没有地方下。你不然就停在这里行不行？咱们把车停在他这里，这里不碍事吧？他出得来，关键是你要跟别人打个招呼啊。这在家没有？在家的。就把车停在这里吧。哎呀，不管了，不管了。据我的猜测，这些车既然这么晚停在这里，那证明它晚上应该不会开动了，是吧？明天早上门天一亮，8点就走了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啊。他晚上这里还会不会来车呢？主要是吧？来车的话就不行。先停着吧。咱们去下面看一下风景。现在到达这个延庆县了啊！延庆县这边这边有点像喀斯特地貌，这个山势特别的险峻啊，朋友们。那比之前来的那个湖北咸宁到那个重庆的山还要看起来壮观，还要大。就是无人机坏掉了，不然的话航拍一下这个地方真的是很壮观了，很壮观。找到露营地了就不慌了啊，朋友们。它这边有火车站，要不咱们去这边看一下？感觉这里面，这火车站它在这里面，顺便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更好的营地。火车站由此去。它这个路上停辆小车，这怎么过路啊？厉害了啊！直接把这个车停在隧道里面，还有这种操作。这个隧道，那就证明这个隧道它不走车的。这边是一个住宿区，有饭店，有炒菜的地方。这里真的像火车站附近，火车站附近就是这样，看。有吃有住，这确实是火车站附近。看，全是旅馆，我的乖乖，不走进来真不知道。
我最喜欢在火车站附近逛了啊，特别是大山里面的火车站，那附近可好玩了，朋友们，有没有和我一样的感受的？前面差不多大同小异，走吧，咱们倒回去了。这些居民的房子啊，他们很多把自己的房子搞成这个旅馆了，因为火车站附近生意好嘛。那我也就不用去看那个火车站了，这里绝对有个火车站，不然没有这么多旅馆的。成玉梳妆。其实我也可以和这个车一样，就停在这里面，就停到这个隧道里面。咱们去那边逛逛。看到了吗，朋友们？这个傍晚6点啊，它这个山啊有带一种淡蓝色的感觉，看到吗？淡蓝色，特别的好看。我想应该是海拔上升了的缘故。对面就是我从对面那条国道过来的，这两边啊中间相差了50-60米吧，有没有100米啊？所以这条河特别的宽，这应该是金沙江吧？可能不是金沙江。金沙江大峡谷特别的壮观，过2天我们应该会路过，我们去看一下金沙江大峡谷。哇，站在这个角度啊，显得非常的壮观。有风从那个地方吹过来，因为这是一个风口。如果是夏天站在这里一定很凉快。水流非常的湍急，这个水的颜色带一点灰色，不是绿色。这条路上这个车流特别的繁忙，因为他们这里是山路比较多，平路少。不知道通高速没有，应该没有吧，所以这个车啊全部都是走这条路出城，去往昭通啊，去往前面的那个四川啊，都是走这条小路。下面似乎是一个大货车的集散地，运沙子的。你附近可能在搞建设吧？像这种峡谷地带啊，晚上散步起来特别的有感觉。相比于在乡村的那个林间小道而言，我感觉这里又有一番感受。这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个停车的地方。看朋友们，从这个地方下来，哇，还好我没下来。这3轮车怎么上来？你看，这根本就上不来，很容易翻车。所以这个地方就不需要考虑了。回去喽。明天上午咱们就赶早的出发吧。再看一下这边这个角度看这个山谷啊，这不应该叫山谷了，这应该叫峡谷了。看这个峡谷特别的壮观，特别的大，又宽又大，太漂亮了啊！这是我最近看到最壮观的风景，有一点大峡谷的感觉了。
我把这个车掉了一个头，明天早上方便出去。现在已经快7点了，没有看到有车过来，我就停在这里了。如果有车来的话，我就把车移到这个缝里面去，这刚好可以停下我一辆车。反正晚上我是不动了。烧点水，洗个脚，咱们就上小房车休息了。我是旅游的，我去云南去的，昭通去的，停在这里，晚上应该没有车来吧？你在住了？啊，这是住旅馆了？不是，我住在车上的。啊？我住在车上的。你住车上？嗯。晚上没有大车过来吧？你没在这住旅馆吗？住旅馆没有住旅馆。好久开火车了？刚过来的，刚过来的。过了2个小时了。你那主人家在不在嘛？啊？主人家也在不在？什么？我说这家人有人在屋没得？啊？我说这家有人在屋头没得？在屋里没有。这是旅馆啊。啊。我不住旅馆啊。你不住旅馆，你把车给人开火头噻？那要不我就给你10块钱的停车费，可以吧？10块钱。你这么晚了，我就停一下车，那没问题啊。我把是人家别人租的。啊？别人租的，你看开过来给人家开几张大车，第几张看你咋个出来？他晚上有没有大车过来吗？晚上有大车。有啊。啊。那不能停这里啊，那算了吧。不能停这的嘛。如果你在住旅馆了，我可以找他那个停。我不住旅馆，我不住旅馆啊，就是住旅馆的话，我还需要停这里吗？那我家车就这开走。这还有。他那个隧道里面能停吗？啊，隧道里面停，隧道里面你敢停那个通道路。有一个车停在里面。有个车停的，那个堵死了后头哈，完人家他们下班车到处都是车停的。你的意思是晚上还有车往这里来的？啊，这挤到这车摆这块儿来。哦，那不行。你给人开过来，可能给停堵死活人看就这里出来。我可以停到这里啊，给你10块钱。给人家车要这里过。哦，车要从这里过。哦，那走吧。好的。这个地方不行的，我也觉得晚上会有车来。咱们收拾东西。哇，赶夜路了，今天要赶夜路了。东西收拾好了，这个大叔他说要在这里住才行的。好，走了。咱们没在这里住的话，还是走吧。现在天还没有完全黑下来，咱们不慌啊，别慌。从哪里进来，再从哪里出去。说实话，晚上的夜景还不错，咱们好久没赶夜路了。咱们就往左边走了，左边前面是大关县。今天晚上是到不了大关县啊，大关县离这里最少还有50-60公里。路上就是走到哪里算哪里啊，看哪里有平地。哇，这车有点多啊，这路上。
它只有这么一条路。